书接上回，接说着一段雍正剑侠图。上回书说到八卦山的四山主飞天神鹰朱仓朱天敖来探卧云山庄，他这些年没少来，因为他跟卧云居士傅林是把兄弟。在十多年前，聚英山火焚稻田圃，把稻田圃整个全挪到山里头去了。山外的现在还剩一卧云庄，但是卧云庄比稻田圃大，不好直接把它剿灭。像火焚稻田圃那样一战成功，就是一晚上整个这小村就给灭了，办不到。而且他庄上人多，庄上人多你不能都弄到山里边来，对这个傅林就得恩威并施。也知道傅林有准备，招兵买马，聚草屯粮，而且高筑庄墙，在庄里边还设了很多的机关消息埋伏，另外训练了一支劲旅。但是具体他的实力强弱不清楚，就让朱四爷名为探望傅林，暗含着是上卧云庄去刺探虚实。每次来也没别的，就是瞎聊。当然傅林有心眼，他跟朱仓朱天敖就对付，也没实话。你问我庄当的事儿，没有实底，瞎说。庄上有万十来人，愣说庄上有十万人，可房子多，没人住也盖。那庄子越盖越大，一开始是个小山村，后来占了很多的地，索性围着庄子外边挖了一道河，这是护庄河。庄墙里边又挖一道河，内外护庄河，这厉害，工事也建起来了。庄墙加厚，夯土越夯越厚，越夯越厚，上面再弄上垛口、碉堡、箭孔，对上灰瓶炮子、滚木雷石，把卧云山庄强的一面、厉害的一面全都展现给敌人，让朱仓看，借朱仓的嘴带回聚英山去，告诉赵丕赵如成不要轻举妄动。两人见面谈话都是和气的，客客气气，但是暗引讥讽。朱仓由于到庄上不能够胡溜的，而且每次看大哥人家并没有留宿的意思，不是说兄弟你老没来了在庄上住些日子，没这话。就即便真住在这儿派人看着你，你也不能够满庄子胡走。所以每回带回去的消息啊，基本都是假消息。这些年就算相安无事，哪知这次来啊，张方人等正赶上碰一块儿了。张方一起疑心，傅林为了表自己跟聚英山没有勾连，他倒是很磊落，我可以把聚英山的四山主请到这屋来一块谈话，一谈你们就知道了，但是你们可别暴露身份，这几位都是成名的人物，他必然有耳闻，但是内中有个侯廷跟我是发小，我们都是老乡，
侯廷家跟傅林家比邻而居，傅林比侯廷岁数小，他这跟二侠个侯杰一块长大的，他们俩岁数差不多，这都是老街坊了。就说偶然打此经过，上这儿来叙旧情，跟我庄当住些日子，你们不要暴露身份，一暴露身份可就惊动聚英山了，十几年的这种平衡就打破了。他是不敢动我呀，我更不敢动他呀。霍云庄跟人聚英山怎么比呀？那才叫兵强马壮，势力浩大。所以到那屋把朱四爷请过来，朱四爷一进屋就知道不好，高矮胖瘦长短不齐，老少都有，自己向来看他的卧云庄没见过生人，他这庄子不许有生人，这些个人一个个精神足满，俨然就是江湖人。这都干什么的？有二位瞧着有一点眼熟，可也不敢说。认识谁？认识傅林呢？他是大哥呀，先叫大哥吧。兄长，一向腿懒，没来看望您，弟之罪也。把兄弟吗？说着话就要躬身施礼。傅林伸手就给拦住了，兄弟不必客气。正好家中来了几位贵客，我时常对贤弟你演讲，在山东老家东昌府朝富林有个最好的朋友。这一说朱四爷就明白了，哥俩原来无话不谈，把他的历史曾经跟朱天敖仔细说过，知道他是朝富林的老家，就在他们房前头住着这侯家一家子，那是当时了不起的英雄。他老跟他说呀，他耳朵里早就灌满了，镇东侠侯廷谁不知道啊？今儿来了，哦，顺着傅林手指方向，这就要抱拳，就要客气，一等介绍，彼此一寒暄，江湖见面可不就是得有客套话呀？啊，久仰久仰。这再一介绍我，聚英山四山主，飞天神鹰朱仓朱天敖也很说得出去呀。自己前来探庄的事情那就先不说了，人有外客在。哪知傅林这话说一半，侯廷这侯字还没出来呢，张芳给拦了。老庄主且慢，您先说说这位是谁。刚才我听您手下庄丁报说是什么朱四爷，是不是聚英山的山大王，有个四寨主叫朱仓朱天敖的，是他不是？真不客气，拿手指着鼻子尖儿指名道姓。噎得傅林个儿搂个儿搂的，把个朱仓朱天敖说的脸上颜色更变啊！再一瞧啊，这几位老英雄身后站这人，这模样儿可太难了，怎么长这么模样儿？这是谁呀？一皱眉头，当然在大哥家串门呢，不能随便发作，有什么话都冲傅林说呗。傅林愣这儿了，这跟刚才说的不一样啊，刚才说好了他来，你们别圆意，我给介绍。张芳这都不提，就说是跟着侯老侠客的学生徒弟就完了，这里边就他身份个别呀，他是奉旨出京查办聚英山的二号小钦差，吃皇粮的官人，这一介绍当时就打起来了，那根本就没想介绍张芳，实在躲不过去了，好比说真问说这位是谁呀、啊？这你不知道，这是少侠张少侠，他爸比是侠客，他师父是剑客，
按江湖礼节见就完了，这是咱们一个晚辈，插呼过去就得了。没想到张芳蹦出来了，指名道姓，这是不是聚英山的四寨主啊？那傅林也不能不承认呢。啊，不错，傅林还想折，这是我的把兄弟，我就这么一盟把兄弟，我这个老贤弟现在就在聚英山上，寨主不寨主的倒提不到，哈哈，那意思你别直呼其名啊，这朱四爷你客气客气也是好的呀。他这刚点头一承认还要说话，张芳的茬多老啊，行了别说了，先不用介绍别人，我怕呀傅老庄主说的不清楚，我自我介绍，我姓张叫张芳，许你有个耳闻吧。张芳听说过，并太岁张芳之名在新出世的少年英雄里边这是最有名的了。哦，这不是跟着年羹尧钦差跟前儿一个官人吗？身在江湖，可是办了江湖办了朝廷，甘为清廷鹰犬，逢山御岭，灭了很多的山寨，据说都有张芳在其内。就是这小子，朱仓可也就不含糊了，往前一迈步，拔胸脯，不错，听说过你，基于江湖上你是什么人物我不清楚，我就听说你是给清廷卖命的。嘿，这对了，太对了，刚封的，现在副将之职，领三品衔，不敢说有多大官，奉旨出京下江南查办江南，这个题目稍微大点，跟你这么说吧，主要就是查聚英山，因为聚英山窝藏国家反叛西安侯，还有剑山余孽，据说都在聚英山那藏着呢，来这儿就为奔聚英山去，找不着聚英山的人今儿碰上你算行了，从实招来吧，有没有说？从实招来，这就审上我了，哈哈。朱四爷一听，张芳，你拿你当了张桂芳了。好啊，现在就有聚英山的四山主飞天神鹰朱天骜在此，任凭你抓任凭你拿，可有一节，既然你把话说到这儿了，当着我这大哥，咱们明人就不说暗话了，我来了这若干次，想知道庄子上的一些个实情并没有探出来，可反言之啊，我跟我们这大哥也没说过我们聚英山的事，你别说拿不住我，就凭你张芳把我拿住了，你想知道聚英山里边的事情啊，那打我嘴里绝问不出去，既然只身前来也没想到这儿会有你们这么一伙的人在此埋伏，哈哈，我大哥给我留了一手，行啊，大哥来这么多趟没赶上，今天这坑给我挖着了，这话里头可就损傅林了。说的傅林脸上发烫，他真是巧遇，那没办法，这豆一刻破了自己，猪八戒照镜子里外不是人，你再跟朱老四解释兄弟他们是路过此处，那他也不信了，暗恨张芳，心了会儿说，这小爷怎么这脾气，说好您别原因，你怎么直说呀，即使直说就不怕他回去报信了，那甭问了，就凭这几位侠客一会儿把朱四爷拿住，
必然在我庄子上就要审。他张方要审问朱仓，问出来了也是一杀，问不出来更是一杀，在我庄上就要处决朱仓，这我可做辣了。我跟朱仓朱天敖算各为其主，多少年前就劝我上聚英山，我不去，但是患难的弟兄呢，我们两个人在一块几十年把兄弟，感情是有的，他看不破关节非要保聚英山，那人各有志了，我也不能相拦，我们愿意守着我这一份田园生活，他也不理解，他总认为跟着赵丕赵如成能做一番轰轰烈烈的事业，身上这一身文武艺不被埋没，总算有志向吧，这不是越走越远吗？误入歧途吗？奈何都一把年纪了，苦劝不听。小孩儿为什么咱们上学得教个呢？人生观就是十几岁造成的，他就定了上初中上高中，到二十多岁这人在说什么，你想改他的性格就已经改不了了，更何况这都多大岁数了，九头牛拉不回来了。可是要在我庄上把朱仓朱天敖处以极刑，一会儿再严刑拷打，这可太难了，把傅林急的汗都下来了。张方这一暴露身份，自然那几位就明白了，张方怎么想，张方想瞒不住，人聚英山前来探庄的四山主，您跟人家胡说说这几位是路过有什么用啊？没有用。这聚英山不好打入，你傅林守着你这一块地儿，你不知道怎么打这山寨，你没打过，我们有丰富的经验，我跟侯大爷我们这灭多少山寨了，必须先打开一个缺口，今天把他惊动了，擒完了他还不打的不骂的不杀的，就把他放回去给赵如成报信儿去。他不知道朝廷派多少人，原来这儿庄子上头有多的实力他都闹不清楚，现在我们这帮人一来他更害怕了，他含糊了，他必然还要派人来，派人他也不敢施以全力，他派的都是小股的人，来一个擒一个，来两个擒一双，慢慢消耗的聚英山的实力。而且他这人是越派越高，这回是四山主，再来就得比四山主再高点了，拿住首脑之人才能够知道他聚英山里边的事情。再说敲山震虎总是要的，就凭庄子上这些个人马本身也打不了聚英山，索性挑明了就完了。张方那多聪明啊，再一瞧朱仓朱天敖不含糊，撇唇咧嘴，你也把话都说明白了，能让你给打死不让你吓死，四山主在这儿，朱四爷在这儿，你们这几位就能把我们聚英山剿灭了，瞧不透，瞧不透。朱天敖，你觉着聚英山铁板一块，你知道太湖中山狮子寨吗？你知道铁山寺拔过山吗？知道玲珑岛吗？知道剑山蓬莱岛吗？听说过吗？万龙藏风岛知道吗？来龙山听说过没有？那听说过，听十来年了。我不敢说都是我打的，颇有几处啊是张老爷我出的主意，损主意坏主意有的是，你叫着你不含糊不来带铁板一块，在我瞧啊，乌合之众以聚之兵，就跟那蚂蚁洞似的，看着挺大个儿挺唬人，
一把蚂蚁那个土堆打开，有密集恐惧症的人吓一跳，但是不堪一击，都不用过去踩，拿水管子一呲就完了。不打你是不打你，再厉害你还厉害得过朝廷去吗？大兵到时啊，你们要毁之晚矣，玉石俱焚，灭你的山呢很容易。现在给你机会，你今儿也走不了了，你跟傅老庄主又是好朋友，卧云庄既然来了别白来，不想探听虚实吗？这回回去有的说了，朝廷已安排人了，我就是奉旨的钦差。你此时弃暗投明正是好时机，就冲你跟傅林这关系，搁别人我们还不信任，只有你可以戴罪立功。现在如果你答应我们回山去做我们一个卧底，我们就从你这打开缺口，到时候打破了巨鹰山，你首功一件。你的志向是什么？不是做一番事业吗？做一番事业你们能怎么着呀？当皇上不也赵如成当，你也不当吗？你不也是在他手底下当一大官吗？哎，这你也能当大官啊？你知道我现在就是皇亲的，我现在就是神力王的干儿子呀，那还怎么着呀？一人之下万人之上，凭我张方现在就可以指挥江南各路人马，何等荣耀啊！更何况朱四爷您呢？你瞧这玩意儿，刚才朱天敖，这又朱四爷了。好汉子出的嘴上，好马出的腿上，张方这攻心真了不得，这又开始劝朱天敖，把朱天敖说乐了。小辈你哪那么些个废话呀，要打便打，要擒便擒，既然你们在这儿跟我这大哥，我也没有什么多说的了，你们要不打可别说朱四爷走也。飞天神鹰好，那轻功还了得，怎么得的这外号？一个是鹰爪力最厉害，另外他的轻功好啊，转身行就要往当院走，别瞧那么高的庄墙，内外两道护庄河，你可围不住他。虽然青天白昼，大白天他要真说顺这屋子跑出去，宁神一上房再抓他还费事了。身后的这几位啊早就盯着他呢，你不动这几位也不动，最快的就是吕福吕应天，他刚一转身形还没到院里呢，一闪身吕福吕应天提前就到了门口了。哈，且慢，走您可走不了，我们那是张老爷，那是我们的头，他让您走您随便走，他不让您走我们不敢放您。瞧你偌大年纪也甘心为清廷鹰犬吗？谈不到，我不吃粮拿饷，我不替朝廷卖命，不过是我们师通二人答应张老爷的，给他帮帮忙，您要走也行，先过吕福这一关，我谅你也没有多的能为。朱天敖可没瞧起吕福，他要知道吕福能打过了音就不动手了，你自比了音怎么样啊？那差远了。那几位一瞧吕福把他拦住了，干脆屋里这也打不开，吕福用手一指，好汉子别跑，咱们院里见。好啊，两个迈步到院里就动上手了，再瞧几位老侠院子里各方位一仗，怕他上房跑。这儿吕福吕应天跟朱仓朱天敖两个人一动手，一看不含糊，鹰爪力重手法，一般的人要在朱四爷面前三招五式就得落败，吕福则不然，那是九如道长的真传，真得有说剑客身份，打够十几个照面，一看呐，朱四爷也就这样了。傅林一瞧，朱天敖走是走不了了，没办法。可是听张方没有加害朱仓的意思，这还好办。在旁边看着着急，
他又怕吕布吕应天伤了他，提高了嗓门，贤弟不必打了吧，二位手下留情，彼此都是朋友，不可伤了和气。吕布就听明白了，怕我伤他，那得了，干脆趴下不，真听话。那么大的朱四爷到人吕布手里的就得说不堪一击，这十几个照面都是给你留着脸呢。朱四爷趴下了，吕布过去就捆庄子上这些个庄丁，由地上把朱仓朱天架起来了。再瞧朱四爷脸上可就白了，焉知道张方手下有如此能人，自己想着即便打不过你，跺脚上房，谅你这些人也追不上我。好一个吕布吕应天，你既然有如此本领，为什么甘心替张方卖命？那你甭管啊，谁还没朋友啊，反正告诉你，我不是朝廷的官，你输了服不服？不服把绳解开，咱俩再打，那还打什么？朱天豪一琢磨，解个绳我也打不过你。张方过来了，来来来，解开解开解开，庄丁得听他的，把朱天豪绑的绳就给解开了。朱天豪也自知再动手没有什么好处，怎么着也不怎么着，瞧您的态度很坚定，打算让您出卖巨鹰山也是绝不能够，那个也不是英雄，随便的叛变我们也瞧不起，真要说一打一吓唬就把巨鹰山出卖了，那您就不是朱四爷了，你也甭奉承我，干脆说怎么着吧，怎么着我们这一会儿也得吃饭，您要愿意跟着吃就一块吃，不愿意吃啊我们也不留您了，还是那套话，回去告诉赵如成，破他的巨鹰山也是指日可待，咱也别定死约会说三天五日我就把巨鹰山破了，那还谈不到，你让他提分着加小心就是了，他要不拿正眼瞧我云庄，要是藐视我等就是死气临头，这拿大话呀唬朱四爷，临走时候给你指引指引，认识这几位吗？啪啪啪，自侯廷以下老几位名一报，暗含着朱天豪可就把这几位的姓名全记下来了，心里话说了，这是让我知道的，不知道的高人尚有不少，知道自从佟林佟海川进了王府之后，带着这些个江湖人全投效朝廷，灭了多少山寨了，不错，就拿剑山万龙来说，比我们的这座山只强不弱，西安侯都跑到我们这儿来了，怎么破的万龙藏风岛我们全知道啊，哎，确实不敢小觑啊，瞧不起人家那还行啊，现在自己先输一分，回到了巨鹰山，自己的面子是小，给巨鹰山栽得跟头实在是不该，刚才要不动手也就罢了，不该贸然动手失手被擒，心里边悔脸上不带出来，好，原来都是前辈的英雄，要是刚才容我大哥把话讲完吓死朱仓，我也不敢贸然动手，这么些个人物我哪打得了啊，可是有一句话，青山不改露水长流，既然傅大哥的庄子上能请这么些高人，那我必然不敢小视卧云山庄，可你不要忘了，我们巨鹰山上头似乎朱仓朱天豪这样车载斗量有的是，比我高的那就不计其数了，既然我不行还有别人再来会各位前辈英雄，傅大哥话已说明，
你们要是有胆子放我，我就不在您这儿待了，恕兄弟我少赔了。傅林一瞧，那怎么办呢？俨然卧云山庄现在我做不了主了，他们反客为主，张方来了这么大的身份，连侯廷都供其驱使听他的，我傅林一介草民又该如何呀？他们要拿我这就当桥头堡了，拿我这就当据点了，打你的巨鹰山，我这就是前线，自己心里边叫苦说不出来呀。贤弟，事到如今可也没别的说的，唯有一节呀，哥哥你说，今日一别，你我弟兄再相见，可就是两国仇敌，谈不到你我老弟兄半辈子的交情，您还是哥哥，我还是兄弟，谁让各位起主了呢？没别的，给嫂子小侄子们带好，兄弟我可走了，再会再会。一咬牙转身行往外就走。这傅林往外送几步，可就不送了，一直看他扬长而去，回转去鹰山，这才回来。我说张方，张老爷，您这手太难了，想这么办也不要紧，您倒跟我说一声，我们可是半辈子的好朋友，要说我跟朱天敖是真有交情，那不是泛泛之交啊，日后我弟兄怎么相见呢？也算是为国尽忠吧。哈哈哈哈，为国家办事可就讲不了说不起了。把个老傅林噎得咯咯咯咯的，既然话都挑明白了，没别的，您带着我转悠转悠吧。转悠什么？他不知道你的虚实，我得知道啊，总要做一个防而有备啊。你以为他们就罢了不成呢？不能啊，没准今儿晚上就来找事儿来，这就得早做安排，机关消息别没弄住他，再把我给弄住。你带我转悠转悠，我们爷儿几个都看看你这庄子上到底怎么厉害怎么不厉害。哎呀，我林心里话，我该你的是怎么着？我盖这一片庄子不容易，实底儿我跟谁都没交过呀。您想看看看看，咱们就走走，怎么意思？不乐意。我说老傅林，你放明白点，现在你已然脱不了干系了，你这庄子已然成前线了，能保你的只有张方我啊，年钦差马上就到，大兵随后就来，背后有这么大的势力，你还害怕吗？我害不害怕的也就指着您了。哎，那行，老几位跟我走吧。老几位跟着那么一转悠，才知道这个傅林心太深了，广草料粮食兵刃这些年就藏了多少，别看盖那么些房子说不住人，不住人是不住人，哪间也没空着，全是仓库，哪屋里都堆着很多东西，每间屋子里都有灶台，暗堆点火，你要从庄子外头一看，那炊烟袅袅，人多了，这庄子里真的有10万人。可是这屋子里就光点火，每天暗中点倒饭点，有人烧火，可没人吃饭，空屋子，堆的都是东西。再一瞧这个攻势，那真是随时防备着巨鹰山派大兵前来庄子上捣乱。这儿怎么样的准备？防备巨鹰山不提，单说四爷朱仓朱天豪一个人出离了卧云庄，迈大步往回走，江然到山根了，放慢了脚步了，扪心自问，哎呀，朱仓啊，这次下山真探出点事儿来了，栽得跟头啊，我的面子是小，巨鹰山的安危是大，那讲不了说不起。巨鹰山我是最后一个上山的，别看我排名不在最后，我行四，但是我在巨鹰山敢说寸功未立。得了，现在这一点脸面那就不要了，
一抬头到山根了，有喽啰兵过来，四爷您回来的早啊，啊来撞警钟，哎啊啊，什么事就撞警钟，这可动我的，甭废话，拿手一扒拉喽啰兵，噔噔噔往山上跑，感情在山口大寨门旁边立着钟架子，里边啊有一口井钟，这钟声传得很远，一直能传到山里边去。山上有外敌入侵才去动这个呢，现在没人攻山，没人抢山，撞他干嘛？您一人跑回来没事，您撞他干什么？喽啰兵想拦谁拦得住？再瞧四爷可就把这撞钟锤荡起来了，啊，咚咚咚，连环钟响，也没数多着价，就是一顿撞。钟声悠荡荡传到山上，不由得大寨主赵丕、赵如成大吃一惊。正在观战策，文武双全呐，把手里书一扔，忙问手下喽啰兵，什么人大胆撞井钟？这个大白天的未见任何消息，怎么井钟响啊？有人回报说是朱四爷撞的钟，那一撞钟大伙儿得聚集啊，所有山上的人全动员起来了，说现代话吧，一级战备了，全准备起来了，巨鹰山如临大敌，大家伙都准备好了，四爷也到山上了，昂首阔步直上大厅，到厅上一瞧，警钟一响，山上人全出来了，自大寨主大哥赵如成以下那七位寨主早就做好了，就在赵如成上手这儿有一张小桌，品字形坐着三个人，居中而坐非之旁人正是西安侯十四皇子，他在山上藏着呢，警钟不响他不露面，警钟一响连他都出来了，上手坐定了谭天谭桂林，下手坐的是桃源陶洞天，这是剑山万龙两位大帅保着他一块上的巨鹰山。就在赵如成下手这儿有一张桌，也是品字形坐着三个人，书中代言这三个人就是他镇山三绝僧道儒，当中坐了一大和尚叫头顶三宝向西来，大和尚法会叫长法，这是僧。在这上手这儿坐着个老道，身材高大，叫身披豪掌入云霄飞剑道长李居灵。下手这儿坐着个俗家，没带着军刃，他这是一对双枪，叫双枪赛文龙三魂套月看棋看工钱，实际这字啊念看，但是咱们要念白都说砍，你们三国演义砍这下诈降书搁在信儿上咱们通常都读砍，你要查字典这都念看，搁信儿上也念看，砍棋砍工钱，这是僧道俗三绝三位剑客。那要警钟不响，永远在自己的居处，不问山上的公事，就是在山内闲居已然多年了，也没想到警钟响，问伺候人说警钟响，万般无奈何来到前山聚一听，问赵如成什么事，赵如成说不知道啊，单听老四一报吧。彼此见过礼之后，赵如成满面不悦，老四怎么了，这警钟动不得，你老敲警钟，山上人这神经高度集中受不了，就跟那狼来了似的，烽火戏诸侯这受不了啊，一次敲警钟两次敲警钟大伙儿疲了再敲警钟就不管用了，有外敌入侵敲警钟，没有外敌入侵你敲的什么警钟啊，现在有探马下山去探，连个人影都没有啊，你疯了不成吗？哎呀大哥呀，
非得兵临城下降着壕边呢。我聚英山已然大难临头了，在北京的皇上下旨意派出专员钦差查办聚英山，数个字儿说为谁来呀、啊？拿手一指，上座的西安侯就为他老人家而来，口口声声要拿国家反叛啊！你从何得知啊？是怎般如此，如此怎般？一五一十就把刚才下山过庄的事情全说了。就凭一个小小的旅服，秦兄弟我敢说不费吹灰之力。内中有人听了之后还有高兴的，谁呀？稻田堡的李祥。警钟一响，他也来了，他也有个座，因为当初跟赵如成这么定规的，说这警钟要不响您不用来，警钟一响您算山上一份子，在山里边重修稻田堡。他就等这一天，在山里边隐忍十数年，单等这一天，现在机会来了。可是此言一出，大家伙都大吃一惊，尤其西安侯，他知道你躲到这儿就完了，这就没事了，不能啊，肯定还得拿他呀。不过是早一天晚一天的事，现在先遣部队张方带的人虽然不多，但是已然到了卧云庄了，那大部队随后就到啊。自己认为万龙藏风岛绝不能失败，这不也完了吗？下一个就是聚英山呢。想到这儿，看了一眼赵如成，赵寨主，您说，哎，我可给你聚英山找事儿了，谈不到。你已经来了，我敢收留您，那我还怕他打什么？话是那么说呀。可曾知道剑山蓬莱岛万龙藏风岛前车之鉴呢、啊、需要早做打算。早做打算怎么办吧，趁他立足不稳。本来我不想动卧云庄，既然这样卧云庄就留不得了。趁张方现在不过带了几个侠客而已，所厉害的刚才我听了听，也不过就是幕府穆春林、侯廷、侯振远，再加上刚才说这吕福、吕应天，就凭这几个人掀不起多大浪来。咱也甭等他后续人马到了，先把这几个人置于死地，灭他的卧云庄也就是了。不过卧云庄现在里边埋伏甚多，还需要有人再去探一次庄。说着话拿眼往下一看，众位贤弟哪一位替愚兄分心，跟着朱老四再去探他的卧云庄。您再瞧这老几位，你瞧我，我瞧你，谁去啊？我们跟老四都差不多呀、啊、他不行我们也够呛。一时之间无人答言，把大寨主赵如成干这儿了，又问一遍，哪位贤弟替愚兄分心呢？跟着朱四爷再下趟山去探他的卧云庄。连问两次无人答言，拿眼角往这边一瞧，僧道俗三位，这老三位互相也留着心眼儿呢。他看咱仨，咱仨都去是怎么着？和尚入定了，大和尚头顶三宝向西来，长发禅师没言语。赵如成还等下文呢，一看和尚闭眼了，入定了，瞧老道吧。老道让赵如成瞧得有点不好意思了，寨主，这个事情还用放在心上吗？我早就想去，奈何一劫他没犯着咱们，既然现在已经准备动手了，那也就讲不了了。老四，
道爷，得了，你再辛苦一趟吧，你给我指指道。吴良锋身陪豪长入云霄，飞见道长李居灵，站起身形，赵大寨主先侯二位，且放宽心，山人我下趟巨鹰山前去探他的卧云庄，探个虚实，弄好喽，把这几个仇人就手除之，也就是了。哦，不由得赵如成心花怒放啊！有劳老仙长，道爷如果肯亲自下山，那是再好不过了。是是是，啊，静候佳音吧。这当时秋会，老道要下山，飞见道长，回去准备准备，自己有暗器，飞见道长嘛，有小宝剑，百发百中，还有一口大宝剑，全都收拾停当，略微吃了点东西。门外有小道童，祖师，朱四爷来了，等着您的，好，让他进来。是，这朱四爷进来。道爷准备怎么样啊？就等你跟着，天擦黑咱们下山吧。先别下山，您坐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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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给他沏碗水。怎么有话要说呀？这个傅林我深知其人呐。哎呀，我们俩交了半辈子朋友，这个人智谋高广，可不是我长他人威风灭咱们巨鹰山的锐气。道爷下山千万不可大意啊，倘若大意，朱四爷下话就没敢说，您可也要吃亏要倒霉，更何况还有个鬼难拿的病太岁张芳，我闻听人言，这张芳坏主意太多呀，而且做事十分的毒辣，不择手段，我引您前去不要紧，我可就不算数了，您指着我到时候也帮不上什么忙。当然老仙长您的武术那简直天下无双，独步武林，谅他们那几个人也战不过您，可是有一节呀，他们的埋伏甚多，务必您多小心。好，话是好话，既然在你大哥面前已然讨了令了，咱也不能说不去呀。到那儿也无非就是见机而行，志不济全身而退总是没问题吧，那是肯定的。朱四爷心里话说，我还能说什么呀，都嘱咐到的就是了。老道太狂啊，自知有己不知有人，仗着自己飞剑暗器，掌中一口宝剑无人能战，确实是剑客的身份，他没打过败仗，这大晚上去喽，人家准有准备啊，白天这么一折腾，人晚上还不防着咱巨鹰山啊。把话说头了，听不听就在您了，自己不想去，硬着头皮也得领他去，自己那到手啊，天将然擦黑，两个人收拾停当，可就下了山了。头了是朱仓朱天敖，后头是老道飞剑道长李居灵，一前一后走的可真不慢，就凭飞天神鹰这一身轻功，老道跟他很从容，道爷的能耐在他上头呢。眼看来到了卧云庄，那庄墙可挡不住他们，跨过护庄河来到底下，两个人很从容上庄墙，上头晚上值班的人根本也发现不了，摸进来就直接够奔卧云居士傅林的宅子。到宅子以外，两个人就不说话了，朱四爷拿手比划，那意思就在此处。老道看了看外边庄墙那么高挺宽的护庄河都过来了，就这一堵的墙还当什么呀，一摆手那意思过去上。
朱四爷垫脚尖跨墙头上墙了，也听不见呀多的动静，一回头老道已经上来，心里暗赞剑客就是剑客，这功夫真好。手扒墙头往里一瞧，富林的家里边静悄悄，远处似乎有的房子闪烁灯光，还没休息呢，自己看得见的这院子里头黑乎乎一点动静都没有。拿眼看老道那意思怎么办，老道那好大大咧咧那意思往里蹦，有多大篓子我盯他。慢说没人埋伏，有人埋伏，小宝剑一蹬就一个，不发不中，剑客嘛那还了得。哎，朱四爷也是倒霉，片腿往下就蹦，俩脚沾地就巍然觉得脚下一软，坏了。那时候有陷坑有埋伏有翻板没有，这富林太损了，在自己家院墙里边又刨一道沟，那不是一个陷坑，你从哪儿下来我不知道，你要落脚在哪儿，索性贴着墙一丈，一丈多少这您知道，三米多呀，三米多一沟，这沟啊也不干，就拿布啊，哎一扇，弄点浮土，要白天呢连小孩都能瞧见，都看得出来这儿刨一沟，夜晚之间可看不出来。一家的人如果要走到这儿贴墙走，都知道离这墙一丈里边有个沟，都躲着。这一家的人早就告诉好了，就是说你要一般的人进来必落到这沟里头，可凭朱四爷能耐由墙上跳下来窜三丈也窜得了，就没想在墙里边还有一沟，脚底一软再想使劲可就使不了了，扑通一下下去了，沟里边可干净，任何的埋伏都没有，可得往上蹦得有个功夫，老道可就过去了，老道就听底扑通一声，墙头一瞧怎么下去了，他往下一落呀，这块布往下一带呀，秃噜一下子把你眼睛能看见地方一道长沟贴着墙里边，呵，老道心了会儿说这叫什么埋伏，哎呀朱老四你也太笨点，难怪你被擒，一丈多的一个沟还治愈吗，再说了脚底一软换气呀，再往前窜两尺你就过去了，这图哪许的呢，老道一琢磨似乎这样的人我也甭理你了，我就奔有量走，今天呀遇人杀人遇佛杀佛，谁在我头了算谁倒霉了，好歹弄两颗人头烧着带回去，你倒救他呀，也没管他，自己涮腿过来一叠腰蹭往前一纵身就有两丈，他怕过去还是虚劲，脚背一垫脚底腾接往前半空中提裆换气又一窜，这两下窜出足够有五丈远近了，老道的功夫那简直就没得说了，脚沾实地顺手就把宝剑抽出来了，他怕有埋伏，您琢磨琢磨那都掉进一个去，人庄子里能不知道吗，那时候有人看着没有，还真有，谁呀，整个霍云庄值夜班的全凭张方调度都派好了，后墙就是老道和朱四爷进的那面，整是张方老丈人孔春孔刀龙，老头子抱着手刀隐在暗处，说实在有点乏，白天刚进庄啊，没得歇着，撂窝的吃完饭忍了一会儿，这就值夜班来了，在暗处靠着墙正冲嘴扑通一下子，那掉进沟里一个去，掉沟里那甭问那是笨子，他也没往心里去，眨眼之间墙上又下了一个人，
模大样，站在院子里不动，手擎宝剑，身材高大，原来是个道长。孔昭荣一瞧，这老道不认识，看他岁数可不小了，哪来的恶老道？自己把刀交在右手，又按出一电腰，噌，现出身形，叫了一声：“恶道，看刀！”说着话，捧刀就刺。道爷一瞧，他也不知道这是装的干嘛的，岁数不小，再看过来，刀挂风声，功夫可真不错，就知道这一老者在这口刀上下过三四十年功夫，但是在老道的眼里就跟不会差不多。宝剑微微往前一探，也不过就是一压他的刀尖，跟着进手推腕子，这宝剑就到了。可把孔爷吓坏了，仗着孔爷腰腿不错，这刀想抬可抬不起来了，宝剑已然到这儿了，躲也躲不开了，万般无奈，愣往下蹲，那叫就顾命，往下一蹲身，咔咔一下贴着头皮，把剑就过去，好悬脑袋就下来了，把孔爷吓得机灵一下子，哪知道老道这么快，自己稍微慢一点已然头失两分了，知道自己打不过，大喊一声不好，惊动惊动里边的几位了。果不其然，跟着他身后的就是丹陛赛王佐田文。老侠田文一瞧孔二弟让人一宝剑连帽子带头皮给砍下来了，就知道来这老道不是善茬子，自己没动手也先回头往里喊：“快来人！”他不行我也不行，俩胳膊都不行，我一胳膊能行吗？但可有骗招。什么骗招啊？他单练一手绝技，这手能伤人，这边没膀子，但他多少年练的能把袖子抖起来，平常这袖子跟那掖着，要动手他拿这手把袖子蹬出来，一抖膀子，啪，这袖子抖起来，就跟抡胳膊要打人似的。他往前近身行，抖自己这边这袖子，啪一下奔着老道脸上就扇，那意思一掌就过去了。老道连看都不看，举宝剑照这哥们就砍，耳轮中只听哧啦一声砍空了袖子。再瞧田文眼神，这掌可就到了。老道心中暗叫不好，再想沉肩坠肘，削他这胳膊宝剑可就回不来了。要知老道如何，下里边再说。